上集说到，常有利在周口船厂造完船以后，进行了试水调试，船厂把调试到最理想状态的货船交付给了常有利，接着他驾船向70公里外的颍河上游的洛河港驶去。他的货船准备装2000吨的煤炭，运到长江下游的南通，卡车把煤炭运到码头，倾泻到传送带上，再由传送带输送到货船的船舱里。装完煤炭的货船收起船锚，就驶离了沙河码头。货船沿颍河一路南下，经周口、项城，过沈丘、富阳和颍上县，行驶过350公里，直到在正阳关镇驶入淮河。货船驶入淮河以后，再沿淮河向东顺流而下，航行300公里左右，就进入到洪泽湖。货船穿过洪泽湖、高邮湖和邵伯湖，就正式驶入了京杭大运河里。宽阔航道的京杭大运河航行起来非常舒服，但在大运河里航行不久，帽子叔叔就登船检查了。他们最愿意检查新船，因为新船大多手续记录等等都不全，但老船长常有利面面俱到，叔叔们并没查到什么，就悻悻地登上了自己的巡逻艇，把船开走了。晴朗的天气也配合着心情松弛下来的常有利，货船很快驶过了邵伯船闸，郁郁葱葱的两岸，给守航的常有利也增添了许多信心。货船顺利地驶过了狮桥船闸，从狮桥船闸航行6.5公里左右就可进入到长江了。但就在这时，天空阴沉混沌了起来，不久就飘起了小雨。江南的天气就是这样变幻莫测，但常有利不知道的是，马上他将经历一场狂风暴雨。当常有利的货船过了6围河口，驶入长江的时候，远处的天边黑云压境，常年跑船的常有利知道将有大事情发生。现在的江面和天空混为一色，世界单调的只有黑白。现在天空飘下来的小雨已是斜斜的状态。不久，狂风裹着雨水抽打着货船，风暴正在江面上肆虐。见过大场面的常有利此刻也充满了恐惧。狂风吹起的巨浪打在驾驶室的玻璃上，视线模糊的他已看不清前方，而他的媳妇在收拾着冲进屋内的雨水。此刻江面上涌起的大浪使所有的货船都不敢再航行，全都抛锚停了下来。常有利毕竟是名老船长，经验非常丰富，他及时地把船靠在岸边，用缆绳牢牢地系在锚桩上。和他一同停在岸边的货船由于是空载，在狂风暴雨里上下摇曳更加的凶险，而常有利把货船停在一艘海轮的后面来避风。况且他的货船是重载，所以状态比其他的船要稳定一些，但江船是为风平浪静的内河设计的，所以最怕这种滔天巨浪。夜幕降临了，暴风雨并没有减弱的迹象，他和媳妇战战兢兢地躲在房间里，任由狂风暴雨抽打他们的货船，直到深夜。第二天早晨，狂风暴雨早已不见了踪影，江面上重现了晴好的天气。这样的好天气，驾驶着崭新的货船，让成熟的苍有利有了短暂的狂野。他开始驾船乘风破浪，船头顶着浪花，向目的地南通驶去。在晚上的时候到达了南通，码头知道常有利的货船是冒着狂风暴雨驶来的，所以一夜功夫就把船卸完了。